RWA 绝对不是稳赚不赔的。它有3个致命伤，你在投资前一定要看清楚。第一，监管的灰色地带。虽然欧盟推出了 MiCA 法案，美国也有 FAT21提案，但目前全球监管仍未完全统一。如果一个 RWA 项目被认定为非法证券，它的代币可能会被交易所强制下架。第二，法律追索权问题，这是大众最容易忽视的一点。如果链下持有房地产或国债的公司倒闭了，你钱包里的代币在法庭上真的能换回资产吗？这需要极其严谨的 SPV 特殊目的公司法律架构，并非每个项目都能做到。第三，预言机与技术风险。如果预言机被黑客操纵，为了错误的价格给智能合约，可能会导致大规模的错误清算。所以，参与 RWA 时，请优先选择有传统大机构背书，如贝莱德、摩根大通或者经过多次安全审计的顶级协议。